远古的先民在黄河流域扎根繁衍，给我们留下很多古老的传说和民俗。黄河流域是个大的池塘，这里的好吃的多到数不过来，什么牦牛、山羊、狗、犀牛、牛、家牦、黄河大鲤鱼，我就一个一个数的细数了。和我一起去当地品尝吧。你想知道黄河的源头在哪里吗？你知道黄河也可以是绿色的吗？咱们出发吧，去揭开黄河绿化秘密。跟我一起去黄河解封，尝黄河的歌谣吧。跟我一起去探寻你未曾见过的黄河吧，让我们一起去看看母亲河最宠爱的海景。和我一起去黄河岸边看繁星。黄河浪起再出发，奔跑吧，黄河！耶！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要在今年10月一直跨到明年的2020。